不唠嗑，寂寞的排位打得属实糟心，分身的稀碎不说，这2天气得我小手冰凉直发抖，可想而知小鸟遇到了群怎样的神。一句话，出尿跑打不疼人，有些气胀。那么这局呢，对面竟然没进大师，好家伙，这也太自信了吧！好歹我也是曾经有过冲国服梦想的大师，看不起谁呢？这一局开局兵线一推相当稳妥，不仅降低了对面清兵的速度，还让自己被墨子控成了傻子。再给个一血，李白再帮忙清波兵 ，OK， 中路完美天胡开局。其实大师这个英雄非常简单，就3点：一是运用好1技能的取消反 CD， 白嫖移速和被动的护盾；2是2技能给到对的人；3是用好2技能的加速，顺拉大招反推，其他啥也没有啦。这局已经不能用天胡形容了。如果这波公孙离能给大断了张良，先不说小鸟是不是不用死，反手打一波一点问题也没有。说实话，这局一楼秒显大师有点草率了，阵容上配合度不高。手如果是香香后羿，大师来个妲己诸葛亮，打野换个猴子或者凯，对面这阵容早就炸啦！真的，大师这个英雄辅助持续输出的英雄，有点爆点天物，不是说其他英雄不强，换成打一套暴力点的节奏会更好一些。这也是为什么有一些小伙伴明明阵容中有大师，还是一直被压着打的原因。这局就是个很好的例子。不得不说，这种5-11的战绩，加上所剩无几的防御塔，对面已经是梦幻开局了。就墨子、张良、宫本、亚瑟这4个恶心玩意儿，套路抓人真的无人能敌。尤其是狂铁被搞得相当惨，一个正面就没了。可是大家最应该做的就是稳住心态，只要水晶不破，有我这个节奏大师，什么局都能给他分了。张良这个英雄真的是恶心人，天克李白不说，抓人一套一套的。不过再怎么压制，这波也一定要争口气。本来公孙离就很秀啦，再来个大师的超越位移，这就等于强上加强，王中王。大师这个英雄的精髓就在于抓人反打，利用失误早晚都能找到机会反推一下。我还真不信整局游戏大家都不会出1次失误。队友也是被对面的张良打怕了，张良死了都不敢反打。说实话，这局要不是对面有个张良，早就被小鸟带着人把头打烂了。也幸亏大师还有个推兵功能，否则水晶真的就被强取了。我还听说体验服又把1技能的推人改回来了，具体不太清楚，等小鸟冲锋体验一下。这局只要好好配合，还是有机会的。像对面这种比较吃前期爆发的阵容，爆发期一过，后期除了孙尔香，其他人作用都不大。我肉起来，扛住张良大招，阵容还是可以赢的。毕竟狂铁越打越凶，李白还有2段突进控制，打断张良大，直接反打不成问题。黑豹主宰都拿了，先让他们一手。打完团看兵线都清了，目标锁定孙尚香，配合李白完成击杀。张良相相意思，还不是势如破竹。这边宫本还有想打风暴龙王的主意，我一边去。车一手等兵线，直接找机会反打。后期没有站台的情况下，大师的作用就是上去卖，利用宫本的失误解除对公孙离的威胁。这波团战打的那叫一个酣畅淋漓，手不凉了，也不抖了，呼吸。最后想想的铭文是10素面5狩猎5条河10虚空，装备小基影吉普鞋 CD 鞋冰心魔女不详。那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祝点赞的小伙伴寂寞都能疯狂摘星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么么哒。